冒着大雨出去溜一圈儿。出去看看，想买点青菜和水果吃。在房车里待着也没有什么意思，溜一圈儿去，挺好的这感觉。穿着拖鞋出来了，我穿了一件冲锋衣，这样的话也不怕浇湿啊。雨中漫步，哎呀，挺舒服的，挺好玩的。给你们参观一下，看看我的冰箱装的塞得满满的。我今天说买的青菜嘛，买的这个是生菜，买一个甘蓝，还买了这个芦笋，完了买点柠檬，买点百香果，还买了点鸡蛋。也不能买太多，买太多也吃不完。主要是想去买点水果和买点青菜。哎呀，准备做饭吃了。我这冷冻也都满了，满满的，不能再买东西了。先可这些吃了啊。能听得见吗？我这除湿机的声音非常小，我放到卫生间里了。1个小时吧，我摸着我那个衣服，哎呀，就差不多要干了。这个东西管用，这个真管用。除湿机呀，很给力啊。我的这回真的晾干了。我都那个达到50%几的湿度，我给关了。好饭嘞！我就点了我这个上面一个小灯，好像看着还可以，外边已经黑黑的了。晒一下我的菜吧，今天，因为我没舍得点那边的灯嘛，我做的时候就没拍。我前2天在山姆买的那个冷冻的金枪鱼，煎了一块。刚才我尝了一口，挺好吃的。这个还是我今天买菜了，培根炒那个芦笋。我这个金枪鱼我挤点柠檬汁里。尝了一口，挺好吃的。尝尝啊，又挤了点柠檬汁再尝尝。很好吃。我还是把它整个就是煎透了，煎成100%熟的了。那个太嫩的什么5分6分的没敢那样吃，煎熟了吃吧还是。2个菜，合我口味。先吃饭，吃饱喝足了。我今天又光盘了，一点都没剩。鱼还有那个菜都吃了。我做点水果茶，今天买水果了。这样的这个百香果也不知道好不好，怎么这么大呢？看着可真大。这是那个剩的柠檬，先把它吃了。哎呦，烧水。把水烧开了，拿一包茶出来。今天我放2个这个，直接泡出来。这是我去夏天的时候去大兴安岭人家送我的这个是野生的，叫什么莲花，忘了。使一下我的新刀吧，给它开个光。我学长心眼了，我不放这么多柠檬了，柠檬放多了太酸了。有一些那个
新关注我的、后期关注我的，可能以前我做水果茶他们也没看见，还问我怎么做怎么做。我今天做这个也哪有技术含量啊，就对不对付就行了。现在我把这个拿过来，每一次我就做这个杯子，做一大杯子，水烧开了嘛，就把这个茶先给它沏开，给它泡一会儿。这个水吧，你不用说的泡到一杯这么多的水，现在肯定是不够的，不够的给它加纯净水就行了。就这几样东西往里一放，柠檬，这个橙，这有小刀顺手多了，原来使那大刀太大了。反正我是愿意喝就喝，里边放这几种水果，我觉得是特别好喝的。你们愿意放别的也都是可以的，放那个桃啊，别的我没尝试过。你像那个苹果、梨什么的吧，太爱氧化了。一切开以后，它就开始发黑了。每次我就半个橙子就够了，完了把它切开。好像还可以。哎呀，蜂蜜拿出来。没有百香果吧，就缺一个味道。结晶了，全程特别不好往外弄。这一下差不多了，好像。再放一点。要不酸，蜂蜜吃也吃不坏的，这么好的东西。这个水果茶就做完了呗，差不多就这些东西。我以前那个桃那个下来的季节的时候放桃也挺好喝的，但是现在好像有点过季了。这个我给它扣上焖一会儿。我这茶基本上晾的可以了，稍微有点温度，因为我这里边已经兑了这么多的纯净水了，我就把它兑上。兑完了就焖着吧，搁这里明天喝正好。倒不满的话，我再给它兑点水就行了。哎呀，好看哈！我再把它水兑满了，明天喝。晚安，朋友们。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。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流落，凝望你沉睡。